的学弟妹蔡念宁和谢慧琪同学带来精彩逗趣的相声表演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。蔡念宁，跟一起上台一鞠躬。首先祝各位大哥哥、大姐姐毕业快乐，红尘万里，一帆风顺。耶，哥哥姐姐毕业我毕业，哥哥姐毕业我毕业。你看，哥哥姐毕业我毕业，我很顺。行的行的，你这在干什么呢？这个喝酒他进去耶。你看这个场地有冷气，好凉啊！然后还有音响，好大声啊！还有这么大的荧幕，哇，好大！你看，你前面有帅哥在帮我们现场直播，哎，你头发怎么亮？没有，跟他平常一样。你看我们现在又像大明星一样。哎，又开始不正经了啦。不过今天这场地，确实很棒，相信学长姐们一定会永生难忘吧。我跟你说哦，什么事啊？听说我阿公那时候有点像办丧事一样。什么丧事？为什么？尤其是唱毕业歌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腮老啊，把腮顶，有一挂高兴啊，靠不出来，就把人讲伊无会无目屎，我还阁是耳聋一个。这也不能怪谁啊，因为有些人天生感情丰富，有些人天生理智冷静。也不是，是因为那些高兴啊，把毕业歌歌词改。什么？把毕业歌歌词改了？这有点意思，那你要唱给大家听听。行，不过这学长你们可不能再学哦。对，绝对不可以学。原版毕业歌是这么唱的：琴棋小书，棋棋兵草，棋杖花雨露高。很有意境，蛮好听的。对，乱改后的毕业歌歌词是这么唱的：琴棋小书。巴拉雷姆西归军家老母啊，什么巴拉雷姆都出来，真正是干嗨音浪大声，就是讲没这么一唱，气氛都坏掉，谁哭得出来啊？真是高兴音浪。不过我想现在毕业典礼应该不会这样的吧。说的也是，现在毕业歌多欢乐啊。那要不要唱给大家听听？行，蝴蝶飞想通你在梦里跑，就站着的，你是不是要吃药了？啊，谢谢他还，这时候正经事都还做呢。对，那我们来暂时来保住学长姐们毕业吧。好，各位来宾请听了。先恭喜学长姐，毛毛虫变蝴蝶，展开翅膀飞向美丽新世界。六年美好的回忆，也有欢笑也有泪，说个三天三夜也不累啊，也不累。祝福学长姐，丑小鸭变天鹅，毕业更上一层楼，大步走，带着满满期许与祝福，一向光明的前途。祝学长学姐凤凰展翅飞枝头，红尘万里战鳌头啊，战鳌头。那也该祝福底下这群可爱的弟弟妹妹喽。各位来宾请听了。先恭喜学弟妹，小孩呢长大了，进入青草大家庭，帅气温柔的老师，丰富多元的体验，等你好好来体会。祝福学弟妹来青草一定对，这有高帅大哥哥，也有温柔大姐姐，勇士随时来，哥哥姐姐让你跳，让你跳。不可以趁机骂脏话。没有，我的意思是，当他们上去的时候，我肩膀可以让他们靠。哦，原来如此。祝弟弟妹妹选择青草一定对，哥哥姐姐让你靠。恭喜学长学姐，祝福学弟学妹事事顺心，万事如意。别忘了青草永远是你们的家。还有可爱的我，帅气的我，随时欢迎你们回家。蔡念宁，下一起下台一鞠躬。好，蔡念宁，掌声欢迎他们。对，我们重要的事情忘记。对，我今天把最重要的事情忘记了。各位学长学姐看过来，我们准备了一份神秘的小礼物，就是热缩片钥匙圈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兄弟们，这里。
他们班的一个静心。